來，即馬來湯市坐公車的感覺攏無啥共。你看你一行入去，哎喲，這道攏是迪士尼內底艋舺角色啦。就含你落車，你飼這個電鈴，嘛是 Mickey Mouse， 甲你講拜拜。謝謝。公車門一拍開，上客唔是趕要就車找車櫃，是摕手機啊佇車內四界翕相。因為公車內背道中攏是迪士尼的角色。上車就會當看到 Mickey 甲 Minnie 笑眯眯，準備來去野餐。但老大倒佇咧樹仔頂懸，邊啊也閣有芳。閣行一筆 ，Daisy 趴佇咧草埔咧看冊。蠻特別的啦，蠻新奇，心靈有一些撫慰的感覺。上下班可能會開心一點，希望多設一些，所有的人都可以搭得到。是還蠻可愛的啊，會蠻吸引。民眾講看到會心花開。那車頂無除了正古錐，落車鈴也好真濟上下班的人感覺有去互鼓勵到。坐電車，大人囡仔攏真喜意。營運路線主要佇第一幹線、B2萬壽幹線、G2綠鎮幹線。目前有3種無共造型的主題車，攏總12台提供服務。交通局今年為提升桃園市的公共運輸服務，在今年推動新桃園幹線公車計劃，20款的這個彩繪的公車都會在一直持續到年底。和政企的角色合作，好公車那是交通工具，也好社區加一寡古錐，趣味的氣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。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的 YouTube 頻道。